脚，想着我的气回到丹田能量库，缓慢地调整呼吸，回到标准站立式。好，我们接着第二遍。我们在练习的时候，记得手再放松一点，动作再轻一点，然后记得要面带着笑容一起来练习。身体慢慢向前倾成熊式，两手慢慢向后抬起，展翅。我是天空中最快乐的大雁鸟，合翅，轻轻慢慢的做，折翅，翻掌向后，合谷对肾腧灌气，一、二、三，哈，上举，合掌，翻掌向上，疏通督脉，松一松你的脊椎，下腰，缠手开，合，回气，眼随手走。哇，现在有微风吹来，哇，真的是太舒服了。二、三，推气，捞气，找式，对气户，转身回气，向下弹足3次，一、二、三，推气，捞气，接做云手，连小鸟也来了。第2次云手，好棒的地方，练起功来特别的舒服。第3次云手，半云手接做涮腰，一、二、三，哈，接做左压气，一，左压气2，起来的时候手指再放松一点，左压气3，想着把好气右脚向前，右压气1、2、3，接做上涌动，颤掌3秒钟，下涌动，颤掌3秒钟，拍水飞，重心转移，眼随手走。看着蓝天白云，拍水飞第3次，真是舒畅。接做望天，好，上不归气，来，气归丹田，斗丹1，斗丹2，
斗单三，两手成空拳放在额头，一二三，再一次气归丹田，起扇上飞左一，起扇上飞二，起扇上飞三，起扇上飞四，起扇上飞五，起扇上飞六，起扇上飞七，转身飞上，颤掌3秒钟，落水飞一，过水飞二，哇，看到蓝天海云，看到山，感觉自己正飞过水耶，飞三，真的是太舒服了。过水飞四，过水飞五，过水飞六，过水飞七，转身飞上，颤掌3秒钟，燕式三锤接坐寻时，突凹突，回到燕式三锤，寻时第2次，想着森林里面的芬多精，都把它推进来，寻时第3次，腰轻轻的落下，慢慢的起，再轻轻的落，寻时第4次，寻时第5次，每一抬手都是满满的气感。寻时第6次，寻时第7次，回到燕式三锤，转身飞上，颤掌3秒钟，接坐寻波左，中，
中，左，中，两手回到与胸同高，转身飞上，颤掌3秒钟，肩膀放松，食指指向丹田，安睡。吸气起身，呼气脚跟落地，调息式3次。想着气如同淋浴般从头顶向下一路到脚，想着我的气回到丹田能量库，缓慢地调整呼吸，回到标准站立式。来，两脚合拢，两手握拳。哇，这里真的是太舒服了，凉凉的天气，而且好久没有呼吸到这么清新的这个空气，真的是舒服到什么话都不想讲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先擦一擦汗，喝一喝水，我们休息1分钟，一下子我们再回来接五禽戏。同学们，我们回来了。教练常常听到很多的这个同学说，教练这个五禽戏很难练哦。其实五禽戏的窍诀就在于那个戏字哈，你只要把它当成是一种游戏的心态来练哦，然后你在练哪一个禽，你就想象你是那一个禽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就很容易得多哈。不要太过去在意你的这个动作到底标不标准哈。当你做鹤的时候，你就要这样子，
你就是一个非常优美的这个鹤。然后你在做猴子的时候，你就要这样子，要非常的这个调皮啊。接着你在做老虎就要这样子，你就要很凶猛啊。然后接着你在做这个熊戏的时候，你就要懒洋洋的。然后做鹿戏的时候就要这样子，就要非常的这个活泼可爱哈。所以你只要把这个心带加进去，其实这个五禽戏是非常的这个好玩的，而且常常一练一下子就练完了哦。真的，我学了这个五禽戏之后，我们的这个 Jason 教练常常就会跟他的同学讲，我的家里有一只母老虎当然这个不是讲我凶，而是讲什么哇，练老虎的时候，练这个虎戏的时候，真的就像一只老虎这么凶猛OK 所以等一下大家以游戏的心态来练习五禽戏。好，我们现在两脚张开，与肩同宽，我们跟着带弓音乐一起来以鹤戏要先把你的这个鹤形手摆好，先动一动你的身体。鹤戏装行演相，悠然挺拔向上飞起，模仿仙鹤飞翔抖翅、亮翅等动作，体会欣喜、快乐、轻飘飘的感觉。准备好自己的鹤嘴手，让我们一起开始做鹤戏。以鹤嘴手型，内外观相交叠，仙鹤亮翅，左脚抬落3次。左脚落下，向前一步，右脚仙鹤亮翅，抬落3次。左脚向上一步，准备做轻飞饮水，左边3次。这个嘴巴要张开笑。你的翅膀飞起来，右脚向上一步，准备做右边轻飞饮水3次。
左脚向上一步，特行手，接坐混元归一。两手分开落下。来，我们调整一下位置。元气庄行眼相，搔头弄耳，摇头晃脑，四肢蜷调皮的缩，猴子来喽！摇肩搔痒，体会轻快敏眨一眨捷，你的眼睛，动作轻盈，说一说动你的肩揉腹的嘴巴感觉。准备好摇摇你的自己的圆肩膀，动形手一，动你的腹部，让我们一起开始做搔一搔你的元气。身体。元气缠头过耳，先缠左耳3次。一揉你的腹部，记得头要缩进。缠头过耳，再缠右耳3次。来第3次，揉一揉你的腹部，来两手抬起，两手慢慢从身体前方抬起，右手不变，左手画圆抱球，接坐绕身揉球，从左揉一到右揉做7次。来2，回到方揉，来4，来5，头要缩进去，来6。翻转手，右手在下，左手在上，从右到左，来绕身揉球7次。来2，调皮的猴子，动一动你的脚。3，眨一眨你的眼睛。4，
缓慢落下，来点做醒手，混元皈依。虎系庄形眼相，威猛雄凶壮猛的来了，疏通血脉，模把仿虎你的虎的勇猛臂撑快速，起来，把你的虎牙露出来，笑声再把你的虎爪打抓推按等准备好动作，哇，这里有3只体母老虎，会身体有力、强壮的感觉。练虎须不笑哦。准备好自己的虎爪，让我们开始做虎系。虎爪显威，转腕7次。准备好，左脚左手，推气7次，从左开始，用力的往前推，第7次之后，左手左脚同时向回收虎眼要撑开，转腕，右手右脚抓气7轻轻的呼次。气，用力的拉回来。右手右脚同时向回收，手掌掌心朝前，展胸推气7次。把你的猎物撕开，放松，坐下。第7次之后手指放，松两手缓慢向下沉落，接做混元皈依。
接着懒洋洋的熊，熊系妆型眼下，微闭，沉稳浑厚，要放松，全身松垮，动作背缓圆慢，手深圆，沉放松，体会身体松柔、动作圆缓的感觉。懒懒的，准备好自己的熊形手，让我们一起开始做熊系。身体慢慢向前倾成熊式，左手在前抬右脚跟，撑臂汉数7次。左脚点地，重心右脚，左脚3蹬完时3次。记得脚掌指尖要朝外。右脚点地，重心左脚，右脚3蹬完时3次。腰带动向后转，左脚点地，重心右脚，左脚3蹬完时3次。懒懒的，慢慢的转。右脚向上1步，接做撑臂汉数7次。维持背圆，手圆，手肘圆。两脚回到平行站立式，两手回到身体两侧，接做混圆归一。录
入戏妆行眼相，柔顺舒畅，摇头摆尾，四肢灵活，来活泼的鹿来了，深井探头，把你的鹿子体会转腰、晃动尾闾、提落脚跟，动一动你的鹿灵子，活脊椎的感松松你觉。的腰，准备好自己的鹿指，让我们一起开始做鹿戏。两手成剑指，垂腕，从身体前面抬起，到与胸同高，两手分开，缓慢从身体两侧放于腰间，鹿摇尾闾，逆时钟7次。记得眼睛要看向前方，望向远处的绿叶树木。摇尾闾顺时钟7次。两手以鹿指垂腕，从身体前方抬起，到与胸同高，转掌，两手分开，左脚拉过来，左脚点地，接做鹿指通关，从左边开始7次。右2，左3，右4，左5，右6，左7，右手归位。右脚点地，右手开始7次鹿指通关。来右1，左2，右3，左4，右5，左6，右7，左手归位。两手缓慢地向身前靠拢，鹿指指向丹田。左脚跨步做混圆归手指放松，
来，两脚合拢，两手握拳啊。我们先来做这个玉面美容跟拍腿顺气。来，玉面美容第一次，快速的搓热你的颈部。来，好，第二次。手掌热了往脸上灌气，一路往额头、梳头皮，来搓着颈部。哈，第三次。啊，好舒服啊！来，哈，接着拍腿顺气，两脚张开成外八，捞气的手型，预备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记得第9下拍到大拇指。再来第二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接着第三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啊，练完好舒服，整全身是很舒服、很舒畅哦，整个心情都变得非常的好。真的，我们2020年过了非常不容易的一年哈，疫情打乱了每一个人的这个脚步，然后真的让我们体会到所有的事情并不是理所当然的啊！真的，我已经整年没有出过远门，这次为了做这个团练特地找到这个地方，然后第一次真的是这么久，第一次在外面过夜哦，真的，来到这个地方，非常的这个感恩哦，可以在这么美的地方呼吸到这么新鲜的这个空气，当然还有2位非常棒的这个志工跟着我们一起来做这个团练的这个录影哦，当然还有旁边还有几位同学是一起来协助我们的哈，所以真的是非常的感恩有这样的这个机会跟这样的这个能力，还非常的感恩有健康的身体可以继续的享受这个大自然。OK， 同学们，我们真的时时心存感恩，你会发现你的人生会不一样，你的所有的这个记忆会改变，所以真的常常保有感恩的心。好，我们今天的团练就到这里，各位同学，下课。我们希望下次有机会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让缘分成喜悦，找到心中的爱。感谢有你的关怀，重新再呼吸一次，心灵不羁。感谢有你的未来。光亮的灵魂指引着我，将心中的这份爱送出了祝福。因为你的爱为我鼓励，让我们一起向世界说出爱的美丽，让人群的爱自由飞翔，找回健康，我要高喊自主生命，是真实的爱给我希望，让我们一起向世界活出爱。
纷成喜悦，找到心中的爱。感谢有你的关怀，重新再呼吸，一次心灵不羁，感谢有你的未来。光亮的灵魂指引着我，将心中的这份爱送出了祝福，因为你的爱为我鼓励，让我们一起向世界说出爱的美丽，让天寻的爱自由飞翔，找回健康，我要高喊自主生命，是真实的爱，给我希望，让我们一起向世界活出爱，让天寻的爱自由飞翔，找回健康。